这次我又学了一个新的一个观点，我觉得吴老师应该知道，它叫什么巴纳姆效应，这以前我没听说过。巴纳姆是谁？我们看过那个就是金刚狼演的那个电影《马戏之王》，里面那个美国马戏的那个鼻祖，他叫巴纳姆，是用他的名字来命名的这个巴纳姆效应，其实就是一个特别模糊的一个东西，我们会很容易就带入进去，因为你说什么都可以。其实 MBTI 就是这样，它有很多模糊的。咱们图示一下，找找自己。你看，就种种的，就四个字母概括一个人的人格。像这个主人公类型的 ENFJ， 哎，说谷爱凌是什么来着？我不知道。I 什么 INT 这样好像是。他是谷爱凌是 I 呀、啊。他是 I 的话 ，INTJ，、这个、所以大家都觉得不太符合，是吧？家辉没有符合你的啊。第三个是我，第三个辩论家啊，辩论家 ENTP， 你看生产鬼点子的杠精，反正都是好的，有点像，哎，都是25%的小聪明，20%表达欲，15%跳脱，15%自恋，这有点少啊！你这自恋得51%，我看，对，10%探索欲，15%创造力，你看我是调停者 ，INFP， 这个顶级拖延症患者太多了，我不能不承认是，就是我确实时间管理方面太差了。你就没有时间管理？对，人家随性，这真的也是你是吧？吴老师，您太好了，说的随性。我不信吧，但有时候你也不能不承认。哎，这就是叫巴纳姆效应。没错。就是你觉得谁都对，对，吴老师有你的吗？是，我是提倡者，提倡者，对，你今天再来这儿全提倡。完美的打工人之光哦，吴老师。啊、那我做事真的很靠谱，对，但是可能老板不一定喜欢我这样的人。但是你有间歇性忧郁，间断性忧郁，你看这的确是啊，你看这个我这个抑郁的部分，谁不是呢，大哥？谁不是间断性忧郁呢？对，谁不是呢？好，我们再看，就到底这几个字母代表什么？这字母的来历是。爱的人内向 ，E 就是外向 ，N 就是直觉型 ，S 就是实感型，就关注具体细节哈、啊。然后 T 呢就是逻辑型 ，F 呢是情感型，依靠情感和价值观，重视感性和人际。P 呢是灵活开放 ，J 呢是喜欢做计划、做判断，就做判断。比如说他说他是 J 人嘛，我就说 J 人从来不迟到。好像有这么个说法，我也不迟到啊，我从来不迟到，虽然我不是，所以就是巴纳姆效应嘛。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他其实最终是在夸你的，对，最终都是没有一个贬义词，你会觉得哇，那你像我 ISFP 都有谁啊？那个 Lady Gaga， 然后迈克尔杰克逊，那我跟这样的人放到一起，我当然很开心了。你会觉得，哎，我就是 ISFP 啊。当我们在做测试的时候，就是你看科学派、学院派，他有点不太承认 MBTI， 在欧美外企的真的特别流行，他们真的会第一个会做这个测试，第二个会拿这个测试这样去就是分类谁适合什么，谁适合什么。但是并不是说就直接把你调到那儿去，但是他们有一个，他们真拿这个当做一个判断的依据。那他们是什么时候做这个测试呢？是在什么情况下？你进去的时候啊，也包括招工的时候。对呀、啊、对呀、啊。那我会，我作为一个被招工者，我会特别抗拒，我甚至会很愤怒。他没有说就是哪一类不好，哪一类好。他不像你像那个弗洛伊德讲的口欲期、刚欲期，就是俄狄浦斯期是吧？它逐渐往这儿发展，那口欲期的确是最低级的，是吧？就当你人格停留在口欲期，你有各种各样的严重的问题，因为你要往刚欲期的时候，你有各种各样的问题，就是当你心智发展到俄狄浦斯期，这个时候才意味着，哎，终于有一个要杀父娶母了，就是你终于能够竞争合作了。你想一下就好了啊，不要做，不要做。但是我就觉得，如果我去一个大公司那个应聘，然后他要让我做 MBTI 的话，我会拒绝，我会说你有什么资格？就你有什么权利来让我接受这样的一个考试，就是一个测试？对，因为我如何确保你不用这样的一个所谓的MBTI 测试来掩盖可能招工当中产生的很多的不公平。鲁豫，那个拒绝的想法很多人都有，可是没有很多人有拒绝的能力。是的，没有资格、啊、你没有办法，是你找人家找工作。人家说哦，那不好意思，您不答是吧？那下一个答。对、啊、所以我觉得特别傲慢，就很不公平。我想也没有哪个公司真的拿它当唯一的标准，有的时候是属于再加一个参考分，但是确实什么事儿都得认真。你比如说这个就是荣格说这母女俩，他本来是这个母亲呢、啊。就是受了荣格的人格类型的那个书的影响，然后自己发明了这么一个东西。他先是用来在家里把他女儿当实验，
教育他女儿，最后他以为他教育的很成功，后来他女儿又拿他妈妈发明的这个东西啊更进一步的完善，最后才发展成这么一个全球都有名的这么一个项目嘛。后来是美国战略情报局，就是中央情报局的前身，你想一度就拿这个东西啊来看谁适合当特务，谁适合当间谍，但是最后听说没什么用。对，战略情报局的结论是没什么用。所以这时候一个特别重要，你看我们讲测试的时候，它涉及到两个就是标准，一个叫信度，一个是效度。信度就是一致性，比方说我此刻这次测你是 N， 比方对我来讲这次是 INFP 不是 INFJ， 然后就是下次还是这个，那叫一致性，所以这个它效度它信度 OK， 但是效度出了一个很大的问题，比方说对那个中央情报局之类的是吧，这间谍派出去都有去无回，结果这个测试就发现测试显了高分，最后发现其实经过实践检验不行，这就说效度不行。但是荣格讲的一句话我觉得我是同意的，他就说啊，也许人类可以分成八种类型，但是每一个人都是一个例外。是的，是吧？对，而且我看了就是你发给我的那个我们做题的这个，我会发现他不太适合我们中国人思维方式去做这个题，就他明显他因为就是这俩是美国人嘛。对。他更适，首先他更适合英语语境下去做题，更适合可能在英语语境下的人们的思维方式去做那个题。中国人去做的话，第一他特别绕，他是双重否定的时候很多题，然后总之很多，如果你没有经历过高考或者考托福那种测题尝试的人的话，你做这些题你很懵。所以他这是更严格的测试，对，这样就是他要到比较到中国的话，要中国化，中华都要建立中国人的样本，而且这个抽样要非常的科学，就是按照中国人的这个人群结构，就是每一种不同的人，每一个地区的人进行抽样，这样最后建立一个足够的样本，然后接着再去根据中国人的特色再去修改这个部分，这叫做完成它的本土化。你比方说像它这个建立在荣格的基础之上，就是荣格本来就分了就是人性的三个维度是吧，就是结果呢他又加了一个这个 JKP， 又加了这么一个维度，一共四个维度，这个四个维度你看二乘二乘二乘二，这个等于16种人格类型，我觉得在我的感觉里人没办法分就是这么细分出16种来。我听他们说你们心理学家就说好像还有点靠点谱的，是一个叫 Big Five， 就是对，大五，大五，你说大五是哪大五？大五理论它就是经典的，这我可以拿手机给大家来念一下，这个因为我说外向性大概是神经质，还有什么负责任性，反正尽责性，还有一个是什么了？我也记不清了，大概就这么。因为对我来，我是偏，就是我喜欢做抽象思考的，就是我觉得大五理论它没有这个理论上的美感。你看，我根本记不住那五个维度。你看荣格的这个，就是首先内向和外向，就是他讲的这个能量是我们是向外的还是向内的，就是你在我的感觉里就所以大家老说你是爱人，就是从某一方面是，但你说你这个能量比方我们之间现在一聊你俩的这个能量往外走，这是很明显的。有一点我觉得是对的，我想你也是爱人，就是说你是在独处的时候恢复精力是获得休息，对吧？对，但是你看我平生最好的朋友他非常典型的就是一跟人获取能量，我发现他就是工作完了之后哈，要去跳 disco， 要去蹦迪，就或者跟大家玩，他觉得那个是他的放松和休息。这确实是我和他的不同。是。所以这是你看先讲外向和内向，你这样一听这非常的清晰的这么一个分法是吧，接着这个就是 sense 和这个就是那个直觉的 intuition， 就是因为我的发音比较差，河北英语咱俩一样，河北英语对，他这个 sense 在讲的是你看当我此刻看了这个眼前的这一切，我的视觉听觉嗅觉味觉触觉都打开，我对这些具体的细节特别的在意，而且很多时候就陷在这个细节里出不来。那直觉型的他看到几个细节结论已经出来了，就是所以甚至有时候看见一个细节突然之间洞穿了一些东西，所以这叫你看这里面也有一种美感是吧，它非常清晰，就是然后接着再看这个就是 T 就是思考嘛是吧，就是F 就是 feeling， 就是 feeling， 因为 feeling 和 sense 有其实在英文上我一直没搞清楚的但是 feeling 你讲讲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本质上的，我们叫 annotation connotation， 对，就整个的意思是差不多相近的，就是它的内核有一些细微的差距。到这儿 feeling 它把它翻译成情感，是其实你说在我们中国人看来你说那个 sense 和 feel 你去感觉它和从感情上去感知它有什么本质的区别，就算有区别是 what 那怎么样，
因为可能我真的比较傲慢，就像那句话，我的性格我最了解啊，或是说我的命运我自己知道啊。以前有人说，哎，我给你看看掌纹，算算命，那对方说，我还要算吗？我的命运我自己知道，我走一路走来，走到30岁、40岁、50岁，我再不知道我的性格、我的命运，太好笑了，我太不讲劲了。可是你叫我玩吗？好啊，玩一玩啊。像我也做了哈，烟什么 TP 哈，那所以这是一个傲慢的观点了哈。可是不傲慢的在于说，我觉得也很好玩，很方便。年轻人说，大家还在迷惘之中啊，一做这个啊，就好像了解了自我，了解了自己。还有 What's next？ 下一步呢？那当我知道你是什么 I， 你是什么 E 了，我除了说哎，能够顺着你的性格来跟你互动配合了，好像往往至少对我来说，可能我有控制狂哈，扭曲的性格哈，第四次说了哈，扭曲的性格就是说我好想把你改变，就有点像很多女人啊，就谁女人要改变你啊？或者说马老师没有，我说男人也要改变女人，女人要改变男人什么呢？交了一个君子，要交了一个浪子，要把他改变为君子哈。那我意思是说，那是一种错误的想法。我不是说女人，我们女人早已清醒了，浪子回头也不能要。哎，那就好了。对，你爱改不改与我无关。那是应该的，不要试图说哎那个去改变别人哈。可是这个 MBTI 往往也成为一个诱惑，让你觉得说哎，好像一方面顺从从你，一方面去挑战你啊，改变你。对啊，我跟你正相反的是，不是改变别人。而是说呢，我一确定他，我自己就想改变我。比如说，我说我是P人哦，爱迟到，我下决心从明天开始我就不迟到了。结果呢？结果呢？啊，今天没迟到啊。今天我、哦、是因为你昨天要改变了是吗？今天比你们到的都早吧，对不对？我肯定比你早。你要化妆嘛？关键你这个改变的持续性呢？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啊。对，我还真的觉得，人是可以改变的啊，人是可以，只看你这个决心有多大。而且是因为什么呢？我觉得你有一切的可能性。人的心里其实就像个小说家，他有100种性格啊，要不然你就不会理解你小说里的任何一个人物啊，你心里有啊，只不过他的显和隐，强和弱，或者说你自主意识的选择，你任取什么？哎，我觉得，所以一方面来说，人有这个惯性，对啊，你能够看得出来。但是另一方面，我觉得正是因为我看出来了，所以我才能够改变我自己。但是性格真的无所谓好与坏。当然你说那个工作什么一般的那个迟到是不好，但是你看我是一个，我跟吴老师可能一样，我从来不迟到。但是当然不迟到，我觉得是个好事儿。但是作为一个性格来说，它说明我的性格不够放松。哎，其实很累的。所以我意识到这一点。所以我最初也是，我觉得这个文涛，我就对你有很好感的一个重要部分，觉得你随性。不，但你也不能助长他那个迟到的那种。但我的意思就是，我工作中或者重要的事儿我不迟到，但日常比如咱俩约个饭或者干点什么小事儿，我能不能放松？就是不要那么可丁可卯的，啊、就是不允许自己迟到。对啊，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很难。这就是所谓性格就是命运嘛。以前可能很多小孩会羞于说我是一个爱人，因为我们从小会觉得你不融入群众，你群众关系不好，你不够合群，是个缺点。我的小学一年级老师给我的评语就是你要搞好群众关系。哎，你看你孤僻。我一个小孩我都懵了。但是现在我就会觉得，哎，那我是爱人挺酷的嘛，人梁朝伟先生都是爱人，我觉得与有容焉，就是他会让很多的孩子去正视我性格当中可能本来会被认为是负面的东西，这是他的积极的作用吗？励志的。对，你这么说好，是不是？哎，我问你，比如说，要是你看到关于你的心理描述，哪怕是一个心理医生跟你讲，说的特别准的时候，你特认同的时候，你感到的是什么？取决于他讲的是什么。
如果比如就正泛泛的就是，哎呀，他说我性格，哎呀，说的真是太对了。如果是我不在意的，比如说吴老师说啊，你会觉得你的性格当中你可能特别较劲，像你说你可能比较有点封闭，有点拘谨或者什么理性诸如此类的，我都认同，我接受。但如果他涉及到我内心，人总会有一些抗拒的，不愿意去正视的，内心的有些可能阴暗的东西。或者脆弱的伤痛东西，我可能会特别抗拒，我会在他做出那个评断之前，我以我的以我们的方式化于无形，就你别说了，我也不想听，哦，咱们到此为止，我一定会这么做。哎，你不会感动吗？我不会，这有啥感动的？他说我为啥要感动？我不明白。不，咱们说公司拿这个找工作哈，是问题的一方面。其实据我所知，中国年轻人啊，主要还是拿它当娱乐。但是问题，这个娱乐的后边是什么啊？我有一个猜想，一切都是因为孤独。就是怎么说呢？你看，当我们在谈这个的时候，我得到了注意，我对我自己得到了某种认同，甚至于你知道，有一个人跟我讲塔罗牌，你知道有个人就失恋了。在晚上啊，玩看一通宵，看一通宵，这个塔罗牌那时候那个大仙儿们哈哇哇哇就说，然后你看那个网上还经常就有这个问题，就是说此时此刻你的那一位他是不是也在想念着你？然后比如或者说三个月他是不是现在找了另一个男朋友？或者说你现在到底是应该去跟他再说一次，再争取一次，还是就此放弃？后来我这个朋友明白了，他说啊。这是我一种度过失恋的方式，他说实际上是感觉到什么呢？不在于这些塔罗牌的主人们他们讲的对与错，而是在于他们在谈着我心里想的事情。哎，他说正是因为我满脑子都是这个，但是又能跟谁说呢？跟哪个朋友有耐心听你说？他说有的时候这个塔罗牌也好什么也好，你知道吗？等于说有种温暖，就好像哎呀我不那么孤独，我不是一个人在苦思，这个在承受，有人似乎在说着跟我心里想的一样的那些话题吧。对，人是需要有自己独特的个性，我独特的存在，但同时需要找到同类，就是确定感，就是因为人真的不知道自己是怎样的，就我是谁，就是我们真的想这个特别清晰的知道自己谁，这事儿不容易，而我们只能大致的模模糊糊的知道自己是谁。当有一个测试，就是说你是怎样的，而且确实 MBTI 有这个好处，没有这种歧视性，是不是还有归属感？对，还有归属感，你不属于这一类？不止了。刚老师说确定感，我感觉说还不止确定，还肯定。好，他不会说，哎，你得出来说你是一个小气的人，你是一个很贪心的人，你是一个很好色的人啊，他不用这种语言啊，他都是用正面啊，好像中间其实是偏向正面的，给你确定你是什么人。我们从小连我都是不合群，不合群，到我女儿也被他老师说不合群，好像我身边没有朋友没有被老师写过不合群，其实是老师自己语言的贫乏，他找不到语言去描述你哈。可是文涛刚说到什么塔罗牌，我想到一个经验哈，蛮好玩的。你也有提到什么星座血型对吧？我比较老牌，我算紫微斗数。哦，香港那边算紫微斗数。对，然后那个像我命宫里面呢，很好玩的经验，有一颗星是陀螺星，转来转去的。你命宫有这个星，表示你什么呢？三心两意。三心两意哈 ，OK， 那本来一般是说不好啊，犹疑不决什么什么，可是也我把它理解为我思虑很周延啊，周密啊，我事情不会很冲动，只看一面啊，看方方面面，所以想得多，运转得多，所以我就把那方面的焦虑跟烦恼放下来了。当我碰到事情，我觉得哎呀，到底 A 了还是 B 了？我选择甲了还是选择乙了？想了半天很烦恼啊。那我就提醒自己，那表示说我必然要经过这个阶段的，所以我要干嘛呢？冷静沉着，不要那么烦躁啊。反正我就会想，越想得多越是好事，那这个就可以引导我自己，帮助我思考。所以运用之妙在于人，对吧？有些人呢，你就把它搞成迷信，或者是搞成负能量了。但是你只要会运用，
对吧？任何一种工具都可以拿来提升自己，或者说调整自己。哎，而且这时候我们再看见这个马老师的一个刚才老师掌控，他看这个掌控的好处。刚才这些东西不高级，紫微斗数才高级。他心悦诚服，他学这个。你看，他觉得这个，给你看，他觉得 MBTI 这玩意儿就是他不接受，所以说那个马老师而已。没有，我必须澄清，我刚一直以来都没有说不接受，因为掌控的有时候在就是那个东西。其实自己觉得自己在这儿，他那玩意儿在这儿，他有点看不上。但是当一旦自微斗数，你看刚才马老师在讲，这感觉就不一样了。他又把这个东西学过来，你看，然后他有感情嘛，老师，我不是不接受，因为那个东西，像文涛又强调荣格那句话，每个人都是例外，很重要的。到我这个阶段，这个年龄，OK， 那紫微斗数也跟我有亲嘛。我就是说，我对紫微斗数也是有感情。准确的来讲是期待的感情。当年咱们在香港的时候，有一个紫微斗数的大师给我算过，所以鲁豫你真是，我是潜力股，你等着，你别嫌我老。他说呢，你这一辈子啊，反正就发不了什么财，但是64岁之后怎么着呢？发大财。多大的财啊？反正你像他平常都是跟香港那些富豪算的。所以鲁豫，你别说你们家车库的事儿，你帮我建一车库，你给我建一车库，这就没几年了啊，这就没几年了。文涛可以给你泼，我可以先给他泼个冷水吗？你让他做两天梦。好吧，那你要我不讲，要不然他还能给我盖一车库？不行，我忍不住、啊。您说，董牧杰，你知道铁板神算大师啊？我听说过。前一阵子过去了嘛，你看啊，101岁嘛，啊，都有准有不准。其中一个，你刚说起这个哈、啊，那个他给黄沾算哈、啊，就每一年做什么事，前面都算得很准，反正就算到过了65岁，还有一个事业的高峰。啊，大红大紫啊，有大的影响力，大概到了73岁。才马马虎虎说，等于是说到时候再看了、啊。结果呢，黄沾呢63岁走了，离开。这该笑还是该哭呢？对啊，所以那个给你泼个冷水。当然人有因果了，所以很多不管是紫微也好，星座也好，信玄学不如说信因果。因果嘛，像黄沾，我刚说他的举例哈，他的例子，他一天抽三包烟啊，能不死吗？到63岁。OK， 那就是人的因果。就算你命中到75岁的 ，so what？ 那怎么样？你讲到。